回头就劳教，再到北京去上访，回来就劳教，劳教就是要让工行开除你，看你再到北京去上访，看你怎么到北京上访。我这次也没到温家宝家去，说了让我回去就拘留我。这次我是3月13号到全国人大去。3月13号到全国人大那个信访接待的地方，正常上访，登记完了以后，我说我可以不去九金庄吧？不可以，那我就接受管理啊，就到了九金庄了。到九金庄，这个应该是正常上访，回去编造一个理由，说我到温家宝家去，把我拘留5天。没有道理，真的没有道理。现在没有王法了。我在先前我在北京让我回去的时候就跟我说了，在回来就拘留。我当时听得都很好笑，我心想我干什么事回来就拘留啊？我在北京正常上访回来就拘留，我没有想到真的叫回来就拘留，编个理由回来就拘留了。那我在北京，他回去不要编个理由，不就我就又劳教了吗？我劳教了，不就工行又开除公职了吗？按照他那个讲，我不知道这个温家宝讲的合理的诉求一定能够得到解决，难道我的诉求不合理吗？在这之前，我跟他们谈话的时候都说了。我说你们拿到被告的材料，我拿到我的材料，如果你们能够把我说服了，我就不去上访了。然后他们没有人能说服我，他们没有人认为我没有理由，没有人当我的面这样说过，而且他们自己知道这个里边的其中有什么好多原因吧，他们不说我也不好强迫他们说。现在既然说是到北京来上访就拘留劳教的，我觉得没有按照这个党的政策吧，如合理的诉求一定能得到解决，到底是解决不解决？如果合理的诉求也如果有人告诉我也不解决，那我就不上访了，或者是怎么，不是吗？总不能不要命吧？我现在知道了，真的，我今天一天白天这几天都在想这个越王勾践卧薪尝胆，我现在准备下面就只能这样了，真的。杨哥大同啊，好的，跟我一批同样的，进工行的，全部是干部身份，55岁退休，现在就是我一个人不一样，我一个人不一样啊。那你当时我上班的时候，工作的时候，我的工资待遇，我的什么都跟大家一样的，所以没有其他的差别，工行也没有，叫告知我，而且还是拿我当这个专业技术人员来使唤来用，而且一直给我的待遇都是按专业技术人员待遇，就是在50岁的时候强迫我退休，违反了，而且违反国家的。第一是违反国家的法定退休程序申报审批程序，第二就违反国家退休申报审批程序。06年8月份的时候，我们单位突然打电话给我说让我来拿退休养老保险金。我呢就向我随即就向我们江苏省劳动局社会保障厅反映了，江苏省劳动局社会保障厅就把我的退休的那个养老保险金一直就停发了，从06年8月份一直停发到07年2月份，将近8个月，而且。省劳动社会保障厅跟我说已经把我的退休的材料全部退回工行，
让我找工商银行要饭吃。我当时找了工商银行，工商银行说是省劳动社会保障部的，说是省劳动社会保障厅的错误，说是我要求他们停发的。我说随便一个人，你没有道理你去要求停发，他会给你停发吗？后来后来我在这个当中就两边找吧，找了以后，这个劳我们单位当时答应我说按内退的办，说恢复内退需要时间，我就等啊。谁知道一等，等到2007年2月，我们单位我不知道是什么原因，江苏省劳动社会保障厅也改口了，这个时候让我退休了，没有法律依据的，违反了退休申报审批程序，也违反了，也没有法定条文，不符合这个实体法了，让我退休。没有法律依据的让我退休。有汤勺吗？有。然后我就到这个民事起诉，到民事起诉以后，法院不受理以后，我就到北京来上访以后，在最高法院门口，我们那个审理解访的让我回去，然后跟我说让我打行政官司。我当时认为我很有道理，因为我手上全是党的政策，全是法律条文，我心想简单的走过场就把这个判决书给我，还不敢公开判决。我的朋友陪我去，就是那个宣判的那天，就是不让他进去，说我不公开。后来我问律师，查了法律条文，就是说即使是不能公开审理的行政案件都应该公开判决。我不知道这个法官是知道他的枉法判决不敢公开，还是他不懂法律条文不知道应该公开。行政判决的时候，行政开庭的时候，在法庭上，那个劳动社会保障厅的那个律师给我问的都说不出来话，没有理由回答我。最后我问他了，你这个劳动合同到底是依不依照劳动合同办？那个法官说你不要问我，你们是双方辩论。最后劳动社会保障厅的那个律师讲了，合同是他自己填的。我就说了，那我填了行长，那我就是行长吗？劳动合同是必须经过鉴定的，鉴定以后双方都必须依法执行的。他们不负责任的讲，现在庭审笔录里面这些话都没有，还有法官这个篡改庭审笔录，我有证据，真的有证据。